二三，说一句对不起，结束当初的约定。你转身离开的毫不犹豫，被遗忘的曾经又泛起了涟漪，有多可惜却无能为力。有人提你姓名，我假装着不在意，可心里的伤已经抹不去。花凋零的痕迹，等不来你的归期，你看不见我哭红的眼睛。我画风行万里，越过大海找寻你，你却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，大家好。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是同学们敲碗已久的这首歌啊，云朵啊，原唱是大陆歌手云朵演唱的《画风行万里》。这首歌呢，作词作曲是聂小慧。哎呦，刚乍看之下，我还以为是聂小倩呢啊，这可能是聂小倩的妹妹还是姐姐啦哈啊，叫聂小慧啊。这是一首降一大调4/4拍子的歌曲。速度多快呢？要唱多快？哎，4分音符等于96，就是1分钟我们要唱96拍啦啊！大家刚刚听到的，我唱的是这首歌的主歌啊，主歌呢啊。就这个，我们这首歌呢，副歌，我画风行万里，先来啊，副歌唱完了呢，就唱主歌，主歌1啊，然后主歌2，接下来又副歌1。这首这样的调性跟谁很像？哎，记得吗？我们之前唱过刘若英的什么？哎，后来不就是这样了吗？一开始就后来，哎的，然后唱完了以后才进入主歌。这首歌呢也是一样。还有我们唱过什么搀扶，搀扶，哎，也是一样。副歌先来，然后再唱主歌。哎，这首呢啊，这首也跟前面介绍的这个后来跟搀扶一样，我们要先唱副歌来，第一排休息。第二排的后半排再下歌，停，哆哆瑞咪嗦啦啦啦啦嗦咪瑞咪，哎，这是副歌。岳云老师都会唱的是主歌啊、哦，难怪你感觉听得怪怪。我刚刚唱哎，说一句对不起，我啊这个这里一来呢就是高亢的哈啊，这个副歌来停，哆哆瑞咪嗦啦啦啦啦嗦咪瑞咪，好，一起来，再来一次，来停，哆哆瑞咪嗦啦啦啦啦嗦咪瑞咪，好，来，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，来，我们一起来停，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，再一次来停。我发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。好，接下来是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哎，这个你呢，是第二拍啊，就前的后半拍，前面的这个你呢，它咪一拍，然后一点点是附点，所以你要唱1拍半，这个你呢，第二拍的后半拍，那就跟前面这个我画风行万里一样了。咪咪嗦瑞哆瑞瑞瑞瑞哆瑞嗦咪，再一次来咪咪嗦瑞哆瑞瑞瑞瑞哆瑞嗦咪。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你是雨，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好，我们从第一句来连来哈。停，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，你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刚刚老师这个你这个音不够长，对不对？来，我陪岳云老师再来一次，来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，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哎，这样就对了。那下面这个我眼里的风景呢，又是这么前面这个记一拍啊，这个我。第二拍的后半拍在下歌啊，所以你看，我画风行万里，你却是一轮月啊，这个我眼里的风景都一样，
都在第二拍的后半拍在下歌。停，哆哆哆咪嗦啦，啦嗦啦西啦嗦咪，再次来停，哆哆哆咪嗦啦，啦嗦啦西啦嗦咪，停。我眼里的风景，等着说给你来听。哦，这个前面的这个你呢，你啊，这个千山找寻你，然后你却是一轮明月呢，你却是一轮月啊。这个你在前面上一行的这个你在第二拍的后半拍，可是这里呢，我眼里的风景只有一拍。哦，就等着说给你来听，后面都是半拍半拍哦，所以有变化哦，大家要注意一下哦。来，哆哆哆咪嗦啦，我眼里的风景，等着说给你来听，再一次来听。我眼里的风景，等着说给你来听。而你是那泡影，咪咪嗦瑞哆瑞瑞哆瑞咪啦嗦啦，停停。停，咪咪嗦瑞哆瑞瑞哆瑞咪啦嗦啦，停停停，咪啊来。而你是那泡影，来而你是那泡影，消失在我世界里。停停，好，再一次来而你是那泡影，消失在我世界里。停停，刷。好，那这样副歌就唱完了。接下来呢，进入间奏七小节，然后呢，才要进入主歌。好，来，我们来把歌谱拉好。来，主歌呢是在第三拍之后呢，第四拍才下歌。前面停停停，哆来咪啦啦咪咪来哆来西啦嗦，哆哆来来，一二三，哆来咪啦啦咪，停咪来哆来西啦嗦。好，这个结束，说一句对不起。结束当初的约定，结束的前面要停半拍，哆瑞咪啦啦咪停咪瑞哆瑞西啦嗦，停咪咪嗦啦啦啦嗦啦嗦咪。好，来这边呢，那个每一句啊，每一个句刀拢爱停半拍，好来哆瑞咪啦啦咪咪瑞哆瑞西啦嗦咪咪嗦啦啦啦嗦啦嗦咪一二，好，那个毫不犹豫啊，这个豫呢啊。头脚底下一点咪，这是这首歌最低的地方。来，我们高一点点来说一句哆来咪啦啦咪嗦，说一句对不起，结束当初的约定。你转身离开的毫不犹豫，离开的哎离半拍，开一拍，离开的。离开的，离开的，哎，啦啦啦，哆来咪啦啦咪，咪瑞哆瑞西啦嗦，咪咪嗦啦啦啦嗦啦嗦咪。说一句对不起，结束当初的约定。你转身离开的毫不犹豫。咪咪嗦啦啦啦啦啦哆来咪瑞，来。被遗忘的曾经，来一二咪咪嗦啦啦啦啦啦哆来咪瑞，好，被遗忘是前面那个咪咪零一拍，这个零又一拍，所以第三拍的后半拍一二咪咪嗦啦啦啦停啦啦哆来咪瑞，被遗忘的曾经又泛起了涟漪，被遗忘的曾经又泛起了涟漪。好，过来呢，哆西啦啦，哆西啦嗦啦啦，哎。哆西啦啦，哆西啦嗦西啦，哆西啦啦，哆西啦嗦西啦，有多可惜，有多可惜，可一拍，惜却无能为力，惜却无能为力哦，后面都是半拍半拍了，有多可惜却无能为力，有多可惜却无能为力。好，这就是主歌一来，我们把主歌一连起来，有说一句对不起来，
二三，说一句对不起，结束当初的约定。你转身离开的毫不犹豫，被遗忘的曾经又泛起了涟漪，有多可惜却无能为力。哆来咪啦啦咪咪瑞哆瑞西啦嗦，哎。有人提你姓名，我假装着不在意，说一句对，多说一句对不起啊，跟上面的这一句呢，旋律节奏呢都一样啊。来，有人提你姓名，我假装着不在意，咪咪嗦啦啦啦啦啦啦啦嗦啦嗦咪，这里有小小的不一样啊。既然小小的不一样，我们就不管前面的啦，我们大家把对的给它唱起来，来，咪咪嗦啦啦啦啦。咪咪嗦啦啦啦啦，咪咪嗦啦啦啦啦，嗦啦嗦咪。好，来，来，我们来关心一下前面是怎么样。来，你转身离开的，离开的，好的，离开这。刚才是这个离开的，毫不犹豫是中间这个开是一拍，可是这里呢每个字都半拍哦，所以前面跟后这里哦，我有给大家看的哈，不一样哈，所以请大家在你各自的笔记上面做一下记号。离开的毫不犹豫，啊，这里呢，可心里的伤已经的伤已经，哎，每个字都半拍哈，有人提你姓名，我假装着不在意，可心里的伤已经抹不去，的伤已经抹不去啊。那个长拍在不一样的地方，而且它抹是两个音不一样。刚才这个离开的啊，这个开哦，还真的要开，所以离就离开一点哦，音就长一点哦。啊，这里呢抹不去啊。可心里的伤已经抹不去，咪咪嗦啦啦啦啦啦哆瑞瑞咪瑞啊，这也是有小小的不一样哦。咪咪嗦啦啦啦啦啦哆瑞瑞咪瑞，好来，成被遗忘的曾经，来呢，花凋零的痕迹，等不及啊，等不及的你的归期啊，这里你的归期啊，这个也是，但是两个半拍，这个节奏不一样了啊，但是一样。都是两拍，一拍啊，这个又两拍啊，所以都是占了三拍啊。花凋零的痕迹，等不及你的归期。花凋零的痕迹，等不及你的归期。哆西啦啦，哆西啦，嗦西啦，哆西啦啦，哆西啦，嗦西啦。花凋零的痕迹，等不来你的归期。你看不见我哭红的眼睛。好，来。主歌二也唱完了，我们来把主歌二连起来，来，好，来，一二三，有人提你姓名，我假装着不在意，可心里的伤已经抹不去，花凋零的痕迹，等不来你的归期，你看不见我哭红的眼睛。我花风行万里，哎，哭红的眼睛，二三四停，我花风行万里，哎，这里我画风行万里的第二拍的后半拍，看一下，哎。楼上也是有没有啊？这个也是啊。可是我们刚才呢，一开始唱的是副歌二，我们现在唱副歌一哦，所以呢，歌词一样吗？它上面副歌二是飞过圈山找寻你，那第二呢，副歌一呢副歌一是越过大海找寻你，所以不一样，不过旋律一样啊。哆哆瑞咪嗦啦啦啦啦嗦咪瑞咪，我画风行万里，越过大海找寻你。同学告诉我说，老师这个我画风行万里不好念，哎。
不好念怎么办？哎，遇到困难就要解决困难，对不对？我花风行万里，唱它个5遍啊！哎，唱还是怪怪的，那简单，我们就用念的。我画风行万里，我画风行万里，先慢慢的念。把一个字一个字念清楚，念正确，然后再来唱来听。我发风行万里，听。我画风行万里，再一次来听。我画风行万里，越过大海找寻你。唱完越过大海找寻你，接下来我们要唱你却咪咪嗦瑞哆啊瑞哆啊，我们要换页啊，换页，下一页是什么？下瑞啊，然后它的歌词是什么？雨，下雨的雨。好，回到这里来啊，因为我们没办法把2页都抓在一起的，所以的我们就这样，咪咪嗦瑞哆瑞，咪咪嗦瑞哆瑞，你却是一场雨，你却是一场雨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来。接下来就要把谱拉好了那鱼是第一拍，对不对？第一拍 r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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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 re so mi 落入了我的心底，落入了我的心底。你却是一场雨，哎，还记得下一句吗？我们还记得上面那一句吗？我们把上面那一句跟这一句连起来，你却是一场雨，你却是一场雨，你却是一场雨，落入了我的心底。哆哆哆咪嗦啦嗦啦西啦嗦啦咪，哆哆哆咪嗦啦嗦啦西啦嗦啦咪。关于我的一切，因你才风和日丽。关于我的一切，因你才风和日丽。咪咪嗦瑞哆瑞瑞哆瑞咪啦嗦啦，咪咪嗦瑞哆瑞瑞哆瑞咪啦嗦啦，咪咪嗦瑞哆瑞瑞哆瑞咪啦嗦啦。你怎么狠下心把我丢在黑夜里？你怎么狠下心把我丢在黑夜里？我画风行万哆哆瑞咪嗦啦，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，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老师休蛋呢？怎么觉得这一段好熟啊？你不是还没教吗？有啦，同学，我们教过了。这一段不就是最前面吗？有没有？你看副歌2来后面这一段是不是副歌2？对嘛？说难怪你觉得唱得很熟，当然我也很熟啊，我也比较熟啊，比还没教过熟，对不对啊？所以接主歌1唱完呢，动人的接主歌2来，我们先把主歌2唱一遍，然后再连主歌1来唱来哆哆瑞咪嗦啦，一起来听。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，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我眼里的风景，等着说给你来听，而你似那泡影，消失在我世界里。耳听听，好，这个副歌2之后呢，要间奏7小节，然后1、2、3，有人什么反复我们看一下，有人在哪里？有人要接主歌2。不过刚才副歌我们刚刚说才唱了一遍而已，不熟，对不对？来了，我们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副歌，我们再唱一下，从副歌1来接副歌2。我先把谱拉大来。第一排要休息。我发花。我画风。第2排的后半排才要下歌哦。好，来，我们来，正常的速度哦。停，我画风行万里，跨越过大海找寻你，你却是一场雨，落入了我的心底。好，这里呢，因为跨页的关系呢，我们就刚刚 K， 对不对我把它放的不要那么大的字很抱歉，大家把你的手机放大一点点来，我们从这里唱，然后再来接一遍来。我画风行万里，越过大海找寻你，你却是一场雨，落入了我的心底。关
于我的一切，因你裁缝和日丽，你怎么狠下心把我丢在黑夜里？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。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我眼里的风景，等着说给你来听。而你似那泡影，消失在我世界里。停停，一二三四，好，接下来要七二三四，停停停。有人怎么样？有人怎么样啊？有人讲，有人替你性命哦，所以主歌一就不唱了哦。哎，因为主歌一不唱，所以主歌一常常我们都不够熟悉。为什么？因为只唱一遍，主歌二唱2遍呢，主歌一唱不，所以同学都会说，我们在练习的时候，能不能从把那个不唱的也连起来唱？可以，我们就当做练习好吗？好，刚才呢，我们已经逐句的教唱啊，唱到第一遍唱完间奏期小节，再来要反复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反复呢，我们就不从主歌二反复，我们从主歌一反复，然后再唱到最后面的副歌一、副歌二。好，来给大家复习一下，来从主歌一来，好，先把它拉大。好，来哆瑞咪啦啦咪，还记得吗？停停停，说一句对不起，结束当初的约定。你转身离开的毫不犹豫，被遗忘的曾经又泛起了涟漪，有多可惜却无能为力。有人替你性命，我假装着不在意，可心里的伤已经抹不去。花开零的花凋零的痕迹，等不及你的归期，你看不见我哭红的眼睛。停停，我画风行万里，越过大海找寻你。你却是一场雨，落入的我的心里。关于我的一切，因你裁缝和日丽。你怎么狠下心把我丢在黑夜里？哎，对不起，这里有错，来，你怎么狠下心？Re do re mi la so la，把我丢在黑夜里哦，所以。发现自己错的时候呢，就要像岳云老师这样子啊。如果及时发现有错的时候怎么办？把错的那一句再多练几遍，那就错就是怎么样？有错就是因为不熟嘛，啊，把它练熟就好了。咪咪嗦瑞哆瑞哆瑞咪拉嗦啦，你怎么狠下心把我丢在黑夜里？继续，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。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我眼里的风景，等着说给你来听。而你是那泡影，消失在我世界里。二三四，停。好，所以这首歌呢，就这样就结束了哈，觉得好像也没有很短，为什么？当然啦、因为我们副歌多唱了一个啊，副歌二多唱了一遍在前面，所以呢副歌二、主歌一、主歌二，然后再副歌一啊，再副歌二啊，来再副歌二，然后呢间奏七小节啊，然后反复主歌一不唱，直接唱主歌二啊，然后再接副歌一。再翻过来呢，再唱副歌二啊，然后到这边就结束啊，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画风行万里啊。同学说这个我画风行万里不好唱，既然不好唱，我们怎么样？哎，没错，岳云老师常常讲的不好唱呢，我遇到难题呢，我们就解决难题啊，解决难题就怎么样？重复练习。来，我们慢一点唱，停。哆哆瑞咪嗦啦，我画风行万里，停。
我画风行万里听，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，你却是一轮月。好，这个第一行的这个副歌第一行呢，哈，这个飞过千山找寻你有附点啊，所以大家在这边呢也是要做个记号。这个你后面的这个你却是一轮月，这个你呢，哈是后半排啊。我画风行万里，飞过千山找寻你，你却是一轮月，高挂在遥远天际。我眼里的风景，等着说给你来听，而你是那泡影，消失在我的世界里。耳听听听，好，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画风行万里啊。感谢大家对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的支持啊！有大家的支持呢，才能有时间啊，有精力，有这个资源呢，为大家介绍更新的歌曲啊，介绍新的歌曲，演唱新的歌曲。欢迎大家到影片下方啊，这个特别感谢啊，超级感谢的地方，给他点下去，给岳云老师抖内，有大家的支持呢，这个频道呢才能继续不断的给大家介绍好听的歌曲。好，今天这首画风行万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，撒由那拉。